来，哥姐们，今天咱奢侈一把啊，老弟啥也不在，咱就自己搞一个大龙虾吃一吃吧。好肥呀、啊，这个龙虾，是不是壳有点硬？看这肉质啊，给哥姐们上点红油啊，咱们上点红油。哦，哇塞！太好吃了，终于吃到大龙虾了啊！非常生甜可口啊，给它吃出来。咱先给它睡着啊，一口闷掉。喜欢支持哥姐们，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。